那么的确，在整起事件发生之后，现在黄金救援时间一分一秒的过去，现在潘颖尊仍然失联当中啊。除了刚刚看到的热心的村民也自己潜水下去帮忙找，因为他们比较熟悉当地的水流之外，今天也再次出动了无人机来协助搜寻。总统蔡英文也在傍晚左右抵达台东，来悼念不幸殉职的罗尚化中尉。屏东九鹏无人机起飞，加入救援行动。空勤直升机、海巡船艇、陆上的兵力持续来回搜索，全面总动员，要尽快找到失联的飞官潘颖尊。密集的地方就是在我们搜寻到很多的机骸、头盔以及救生衣啊，比较密集的地方。黄金救援72小时已经过了一大半，搜救行动还没有新进展，军方不放弃任何一丝希望，不分昼夜持续进行。张张卡片流露对中尉罗尚化的思念，和妻子的甜蜜合影，与同袍勾肩搭背，看得出好感情不在话下。要送罗中尉最后一程，同袍亲友前来灵堂悼念。总统蔡英文也亲赴台东。既然都已经发生了，我们就是勇敢面对，不要再让好多好多今日功绩、明日忘记的事情又再度发生。真的都很沉重。相关单位要全力投入搜救，和黄金时间赛跑，尽快找到飞官潘颖尊。华视新闻综合报道。